友谊旁边吗？没有，所以那我来已经换7次位置，然后换第8次，然后再换第9次，我就抓狂了。你不要挤，不要挤，不要挤！郭董终于跟柯市长坐在一起，感觉怎么样？我们老朋友，这跟侯市长也是好朋友好了，这些都是专门挑拨离间的，注意了。刚刚是不愿意换到侯友谊旁边吗？没有，所以那我来已经换7次位置，然后换第8次，然后再换第9次，我就抓狂了。看一下空姐礼拜5要跟这个最后的蓝白合的期限，那现在还要谈什么？每家贵章都无蛋啦，时间嘛无蛋啦，所以大家要快速的去面对这个问题，来符合人民的期待。柯文哲他现在提到说柯志恩跟韩国瑜比你好，然后你会不会觉得说他是利用你的诚意来垫高自己？你觉得还有必要谈下去吗？这个问题要我请教柯文哲主席这个问题我不方便替他回答。柯文哲昨天发文说，只要方法公平，谁正谁负都会接受。那公平的方式是什么？会用全民调吗？现在已经进入政党的协商，我们就不要再回到原点。两党就要拿出新的方式，大家面对这个问题，不要辜负人民的期待。